近日，辽宁长海发布2025年游艇安全治理工作纪实。数据显示，2025年至今，长海海事处累计对30余艘违法游艇所有人及船长进行行政处罚。这几案由主要包括未按要求进行进出港报告、未持有有效的船舶、船员证书、未在回到停泊点停泊、未开启或安装北斗、AIS 等定位系统，以及在有明确禁止航行的情况下违规开航等，累计处罚金50余万元。